员开战，吉祥物元气暴走一粒糟哦。一起来。整个大巨蛋都是力宝乐园，林心赛在7月20、21华夏巨蛋，后面的啦啦队女孩也是相当有梗。林心赛第二天和马杰森同队的兰兰也和林香一起臭马杰森，多会甚至还有样学样披着应援毛巾一起喊。还有咱们大巨蛋力宝乐园的女主角，台上雄一的伊利，她人缘超好，最会唱歌富邦的柠檬灵魂歌姬，还有最会跳舞中西手臂的浮夸甜心谢台丽，都想和伊利变成好朋友呢。身为爱人的伊利完全被吓到不行，就连乐天吉祥物元气也为他着迷，拍照拍着拍着就把他抱起来啦。不止被抬杠激了条痛扁，还被网友臭骂元气越来越欠扁，当场被俩搞吃红脑了。兄弟们，激了条早就知道我也去报多会。